沉浸式拼装，美食积木冰箱贴，现做的招牌肥宅汉堡，牛排、西红柿、蔬菜、芝士的经典搭配，看上去好吃极了。低脂牛肉塔口，满满的牛肉粒和丰富的蔬菜，卷上了芝麻饼皮，万事可乐，美食必配的肥宅快乐水。这是我最爱的香脆小薯条，人气美味傲娇披萨，满满的芝士和丰富食材，肉香四溢的蜜汁三明治。KK 拼装完成，装上自带的磁吸积木款，可以随意吸在洞洞板或冰箱上网，简直是太酷了。